有人给我发这样的消息，他说问我是不是去缅甸了，是不是被嘎了。还有的朋友呢给我发这样的消息，说刘光啊，要不要报警啊？好久没发视频了，给大家汇报一下我现在的这个行程。其实呢，我现在在西安啊，在西安呢，现在我到西安呢，现在已经是第四天了。我从西藏回来之后呢，走了这个青海的西宁，还有宁夏的银川，甘肃的兰州，然后一路呢从我们家回来。回来之后呢，我本来打算直接走广州的，去广东啊，广州。结果呢，那边不是有台风嘛，一直不是暴雨就是大雨，一直在下雨，所以就没去。所以我这一想呢，不如到西安来吧，西安来和这个思哥呀、好哥他们见见面。所以哎，我这26号我就出发了。从我们家到渭南，我先到的渭南，就是到思哥那边。本来呢是想着给思哥一个惊喜，结果呢被好哥说漏了。我和好哥啊他们商量好，然后一起先到思哥那边，就是到渭南。这个渭南呢基本上就是也就相当于说就陕南嘛，对吧？我们家呢在陕北，然后离我们家呢大概是550公里这个样子，也就6-7个小时就下来了。一路上呢，四哥给我发了好多消息啊，兄弟到哪儿了？别着急啊，路上慢点，走在哪儿呢？休息一会儿，到服务区呢，伸个懒腰啊，真的是让你感觉特别特别暖心。然后我还没到呢，人家四哥就把酒店、吃的、住的、玩的、景区门票全部都给你安排好了。所以我来了之后呢，第一件事啊，这个四哥先把我带到他酒店那边，然后本来是打算让我休息一会儿，因为我这不是开车啊，我一大早6点钟出发，然后到了中午差不多2点钟啊，2点钟到的。所以四哥呢说看我累不累，累的话就在他酒店啊先睡一会儿，休息一会儿，然后下午咱们一起吃饭啊。我说不用了，因为好不容易见面了是吧，咱多聊聊天啊，相遇总是很短暂，所以说呢也是比较珍惜。然后紧接着呢好哥也过来了啊，带着弟妹还有他家孩子，四哥带着我们呢到了这个渭河边上啊。渭南不是有渭河吗？到了渭河边上，哎呀风景特别好啊，风景真的很好。哎呀哎呀哟。然后四哥呢带了很多户外装备啊，包括这个漫步者的音箱是吧，无限麦，就是可以吃烧烤、喝酒、喝茶、唱歌啊。哎，我们刚刚把这个东西都张罗开之后呢，哎，人家嫂子过来了，嫂子过来了，赶快啊给我们先切了几块西瓜，哎，解解渴啊。但是现在因为是春天嘛，春天不是有柳絮嘛，哎，这个嫂子一看呢，这哪成呀，走换地方，嘿嘿，然后呢就把我们又带到另一个地方。哎呦，带到这个小树林旁边，哎呀特别好，位置又宽敞，水呀、啥的都方便，位置很好，所以呢我们就在这边开始张罗。我们彼此想着岁月的无常，也静静地坐着彼此的那书房，记不得风跨越多少风流浪，做你的船桨，你是我的心房，我们记着对方青涩的。然后人家四嫂呢赶快就烤了一些肉呀肠呀，说让我先垫吧垫吧啊。人家烤出来第一块肉呢就让我先尝看缺点啥啊，这味道怎么样，缺点啥。哎，我跟你说，这就是人家嫂子的高明之处，知道吗？这叫高情商高智商哈、啊、你别人家让你说哎尝一下看缺点啥，咸淡呢还是啊这个辣子怎么样呀，对吧，孜然怎么样，你要真这样那你就错了啊，你就太老实了。人家嫂子是吧经常做这个，人家闭着眼睛不尝也知道咸淡，也知道口味怎么样，人家只是让你尝一下，就是看合不合你胃口啊，你觉得怎么样，哎，是尊重你的这个意思，并不是说真的让你去尝咸淡去了是吧。所以人家嫂子我跟你说真的是非常精明的一个人。
然后吃了一点和四哥还有四哥亲戚朋友啊喝了一点酒，完事之后呢，我最近啊就是那些天一直没睡好，然后我说我得先打个电话，然后我不是在车上打电话嘛，不影响人家，结果我啥时候睡着的我都不知道，然后朦朦胧胧呢听到啊这个不知道是四哥还是好哥他们在唱歌，我在愿望给两只山我那会儿然后不知道谁给我盖了一块被子我都不知道，反正觉着啊挺舒服的然后等到我眼睛再一睁呢，已经到酒店门口了、已经到酒店门口了，到四哥的酒店了，然后因为不早了嘛，四哥他们就是我休息了一会儿之后啊，四哥他们也还喝酒了啥的，都不早了，我说那就不打扰四哥，让人家四哥早点休息啊。四哥四嫂还有他们把我送到酒店之后啊，我和好哥呀对吧还有燕子我们都在酒店住下，住下之后四哥就放心的走了，然后我和好哥啊燕子我们又聊了几个小时、聊到好像那会儿都十二点多了，最后过去之后又睡了觉。第二天早上起来呢吃了一个早点，然后人家四哥把这个景区的门票全都订好了，在渭南这边呢有一个景区叫少华山，就是没有华山那么有名，但是离华山呢是20来公里，都是属于秦岭山脉哈。然后四哥呢早就订好了，他说开着车把我们带过去，然后等我们在少华山游玩之后下来之后他再过来接我们。最后我这一想让四哥来回跑呢也不是事儿啊，我把车开上，把我车开上，然后四哥还特地把我们带到景区，完事儿之后我们下来啊就不用四哥特地来接了是吧，我们开着车这就过去了。视频时间太长了，所以说明儿个咱们接着聊，明天带你们去看少华山。